今天来到全台最大水族馆——屏东国立海洋生物博物馆，出发来一趟海洋生物之旅吧！刚好可以欣赏到最新展区——巨鲸之路亮相。这是全台第一座蓝鲸骨头标本，超巨大的蓝鲸骨骼。 足足有20公尺那么长，经由专家花费多年心血，将蓝鲸骨骼标本重现，真的是太震撼了。带你来看不到2岁的蓝鲸头骨，光是头骨就长达4.5公尺，身高181的我站在头骨旁边还比它小很多。全球不到25件的完整蓝鲸标本，来海生馆游玩时不要错过来欣赏哦。